这哈尔昨天吃剩了一点，我现在要给小的，小的饿了，我现在要给小的和大的把饭一做。哎，我的鸡胸肉呢？我的鸡胸肉在屋里。拿一盒鸡胸肉，他俩一分，放到这里面一热很方便。看水箱还有水没有？还有水。直接放进去就可以了，一定要热透，12分钟过多了吧？好了，让它转着吧。跑哈瑞那儿抢饭去了啊！那是大狗狗吃的，这个是小狗狗吃的。这是小狗狗吃的，哎呀这想吃多，长个大胖子吧！你以后再也不能再记得我这样。哎呀，慢慢吃，慢慢吃。我又不知道给它喂多了没。光盘行动啊？没有吧？光盘行动，它今天不抢了。今天他没有那样子使劲抢着吃了。你说才能好一些。吃饭的时候就磨乱它以后就不会护食了。否则一吃饭一过去，它就磨乱你啊，磨乱你。哎呦，好了，吃完了。然后看看，啊，看看这脸，看这小脸吃的。别动它肚子，让我看脸。哎呦，看这小嘴吃的啊。吞下去，然后使劲。哎！真搞笑！鸡吃完了要赶紧擦嘴，要不然这就时间久了，这个颜色就会变了，不白了，变成黄色，就不白了。哎，吃完就跑，不能去门口，门口太脏了。吃完就跑。会吗？啊，跑一会儿，溜达一下，好，溜达了，溜达完了，吃完饭就回窝拉臭臭去吧。哇，今天是辣椒鸡蛋面哎，对，好香。你要吃排骨啊？哎呀，天哪，肉嘴。排骨把给热去好不好？好。热一点啊。天，热了排骨它就不吃面了。那就吃面吧，晚上吃排骨，晚上吃排骨，好不好？我就要吃排骨。晚上哥哥回来了，咱一块吃，你们俩一块吃排骨，就剩那几块了。一块好不好？哇，好香，好香，给它热2块吧。那我就把它都热了算了，没几块。热吧。咱那个冰箱里还有，晚行上等浩回来了，咱再做就行。行，悄悄的拍一下，这个小的咋睡觉呢？他把头放到那上睡，他把自己卡到这里睡啊？你把自己嘴卡到那儿睡啊？太热了是不是？是不是太热了？是不是太热了？它太小了，不能抱。自从小狗狗回来了之后，答应每天1日3餐都给这个小狗狗用心的在做饭。今天做的啥？小的和大的现在都要吃自制粮了。这样的会长得胖乎乎一点。我今天给这里面加的那个西兰花，还有鸡肉粒儿，然后还有那个南瓜，先把它放出来了。这会儿就应该饿了。
来，哎呦呦呦呦呦！跑了跑了，看看兔子一样的，就在这找哈瑞的饭。来吧，在这儿吃，看这炫的快不快？这2天屋里应该热，吃了一点肉有点干，所以我就给它加点蔬菜。哎呀，吃这么香2天没拉屎了，这样加点南瓜润润肠。这个小家伙吃饭比哈瑞要好很多。不过这2天答应给他们自己做的这些东西，哈瑞吃的也好。哈瑞都爱吃了。哈瑞比较吃饭的时候比较慢，对。把南瓜吃的还较快。把南瓜一夹，这嘴就糊了。白狗狗就是这样。一会儿给它擦一下，这又用脸在那擦盘子。啊！哎呦，吃的真香啊！对。春夏吃的香不香？香，我都想过去吃一口。你也想吃一口？那妈妈做饭你也好好吃啊！哟，看这肚子吃的。哎呦！光盘行动。对，光盘行动。是光盘行动啊！天哪，都吃到外面去了。哎呀，太厉害了，这个。太厉害了！天哪，天哪！哎呀，小家伙，你可不要跑啊！你可不要跑啊！这还有，看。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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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上边搞酱！哎呦！光盘行动！哎呀，一下就上去了。你这脸咋整啊？擦一擦，拿湿巾擦一擦吧。这蹭了一脸。我就感觉他在脸在里面呲呢。好了，没有了。别舔了，好了好了。给举起来看看嘴成啥样子了。哎呀！哇！天哪！天哪！你看你把这吃的干净的，好了，吃干净了。好了，给他擦擦嘴巴，快！我的妈呀！这小肚子好圆呀，半天没拉屎了。吃的溜圆，一会儿估计就要拉了。加点蔬菜就好拉了。有。哎呦，跑的！哎呀，哎呦妈呀，抓不住它。这不好擦掉啊。没事。这麻烦了。人家不是说有一个什么喷的水吗？啥东西？就每次拿湿巾喷到上面，然后给它一擦就掉了。哪一种？你在那个网上查，我那天还看到了。白狗啊。就是白狗，专门给那个。吃饭后哈。对。饭后吗？对，就是吃完饭他嘴上粘的。哇，这擦不掉了。没事，把那个买了，然后给他一擦，每次吃完饭一擦就好了。玩一会儿吧。哎呦哎呀！我们家这个小狗狗在打呼。睡得香的，在打呼噜。今天玩累了，哎呀，他真带好打呼乖。今天玩累了。他这个小体格，今天这个运动量已经很大了。对，今天出来玩了好长时间，累了。